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《奋斗的青年因不能升职而杀死同事的故事》办公室。故事的一开始，我们的科长下班回家，面色有些失落，可能是因为工作不尽兴吧。但是他有一个贤惠的妻子和可爱的孩子，一家人像往常一样吃着饭，看着电视，突然拿了一个锤子杀死了一家人，这有点变态了，压力大也不能拿家里人出气呀。次日又是一个上班繁忙的时刻，大伙都匆匆忙忙赶着上班，我们的小美也不例外，赶着公交奔跑着，只为争取那几分钟的时间。小美是一个实习生，上班非常努力，可回到公司就被警察调查科长一案，挨个的被找来谈话，在盘问了所有同事后没有得出什么答案，但是让警察明白了他的为人。科长是一位耿直不过圆滑，不过却很拼命干活的人，而且因此没有得到提拔。现在的社会也许就是这样，累死的永远是那些埋头苦干的人。阿美也是这样的人，不够圆滑。一日，公司又来了一个身多美的实习生，而且还是硕士学位，波士顿大学毕业，相比小美条件更加优越。还没有转正的小美压力更大了，阿美的内心开始扭曲了。在外喝咖啡时，意外地从包里掉出了一把西瓜刀，这是要干嘛呢？一日，经理晚上加班，突然办公室里发生了诡异的事情。湿漉漉的科长站在了经理的面前，面对这样的嫌疑犯，正想报警时，科长的头蹭了过来，吓得经理落荒而逃。大半夜的，这是整的哪一出呀？跑到了大门口，可大门已经被铁链锁上。当警察赶来时，发现了小美正在公司拿文件。次日上班，一伙老总正在会议室开会，突然经理的尸体从天花板上掉了下来，这件事让警察都感觉到了诧异。这时一切所为都指向了那个杀死妻儿的科长。一日，小美夜里加班，突然收到了科长的短信，被这一幕吓得不知所措。次日上班，因同事们夸奖刚来的硕士生，贬低了小美，以及对能力的怀疑，此时她内心交错杂乱，担心自己不能转正，转眼遇到自己的经理还被羞辱了一番，默默地躲在厕所委屈着，本来就很复杂的心情这下彻底癫狂了。次日小美的经理也被辞退了，如此努力的工作却被领导看得一文不值，临走时说道，科长也是你辞退的，才害死了他们一家。夜晚，小美独自在办公室里流着泪，拿着自己的水果刀，先是杀死了部长，再用部长的手机让自己的经理回到了办公室，上厕所时被敲门的人吓得半死，接着被乱刀砍死。另一方面，警察巡视坐到电梯时，旁边闻到了尸体腐烂的臭味，打开电梯门一看，科长已经死在了电梯里，是服毒身亡。小美杀死了两位领导后，又让另外两位同事请来加班，前来的女同事因扇了小美耳光被订书机一下拍死，男同事见此情景立马跑了出去，转眼跑到了楼梯，发现了部长的尸体。小美这会儿拖着女同事的尸体从高空丢了下来，正好砸中了警察的车。男同事看到部长的尸体，又折回了办公室，和小美扭打在了一起，最后一刀刺死了小美。此时警察赶到，看见男同事正要杀死小美，一枪击毙了男同事。最后弄巧成拙，男同事变成了主谋，而小美因为抢救及时没有死。其实这个把剧情放大了很多，哪有因为工作杀死所有人的同事，这真的是有点极端了。不过这个故事告诉了我们一个道理，就是工作不能只靠头脑，有时嘴上功夫比头脑更重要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